塞，你们两个帅哥美女，我跟你讲，我现在就去拿丝袜戴上了。我现在就拿丝袜戴上了，给你们看到底谁先笑。完了完了。马上就要分出去胜负的时候了。如果不笑，我真的很牺牲的。没事，我会笑的，我也会笑的。比赛之后才知道。赢吧，赢吧，很累。